父亲留下了一个钱包啊，大哥也不知道真假，想让我帮忙看一下，说如果是真的，把这个钱包给他修复好啊，继续使用。你们猜一下这个钱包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你要鉴定是吧？对对对，我也是看抖音来的。你看一下这个包的话，它如果是真的话，你帮我的话，因为这个是我家里面的嘛，我以前父亲他买的，但是我也不知道他买的是真的假的，他说他给我了。我看如果是真的话，我就修一下，因为他拉链好像不好了嘛，应该要换个五金嘛。如果真的我就修，假的我就没必要去修了嘛，对吧？然后鉴定费是多少钱？啊？出事要懂懂。拉链坏了。包是你的吧？是我老公的。这拉链坏了，我想哪里好配拉链。这哪里买的知道吧？不知道，这拉链靠我了。我们之前经常说的啊，嗯，像这种拉链啊，太滑的肯定不对的嘛。我们店里有一个 LV 的钱包，嗯，你拉一下，两个感觉拉一下，然后再拉一下你这个，嗯，是比较滑，对吧？嗯嗯。还有其他的呢？这里。嗯嗯嗯嗯。他当时买来，人家说是正宗的，知道吧？他那在哪里买的？不知道，因为我看着拉链坏了，我就说这个包，嗯，我说是假的，他说正卡了一个。啊？之前经常说的二标这外圈一定要小于这个欧啊。哦。我们看一下正品的，你对比一下就知道了。嗯。哎，你个皮，过了一老好皮，过了是。那、哦、你看这个R的外圈是要比 O 要小，那正宗嘛是掉在那里对吧？哎，大型买的嘞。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我刚才讲了嘛，哦，这个 O 变成椭圆形了对吧？嗯。然后正品的字体给你看一下，这个 O 一定是正圆的。嗯，是的，正圆的，对。正圆形对吧？嗯，对。然后年份也不对的，LV 的钱包哦，都是有年份标的。嗯。像我这一款 GA 零零七八。嗯。代表的是2007年的第八周生产的，然后你这里是有的，哦、看一下，这里变成四位数了。嗯，对 ，A870。序列号都颠倒了，一定是字母在前面，数字在后面啊。嗯、这个也不知道代表什么年份的。哦，这个包吗？结论是假的，就算你这个是真的，嗯，修也没有意义，因为现在钱包是很便宜的，对，你花几百块修，还不如买一个来，啊、对对对是吧？这样啊，好，拜拜，好。